为您播出道德观察。18年的婚姻到底是真还是假？一家四口天各一方，是什么让亲情沦丧？两个家庭三段婚姻，法律的天平能否让他们内心得到平衡？患难夫妻为何突然反目成仇？各持一词的背后，究竟隐藏着怎样的不可告人的秘密？敬请收看《道德观察》，真假婚姻。这几个人为什么打得你死我活呢？那个挨打的人姓易，家住在成都的郫县。那个被他打的女人是他的老婆刘平，那个打他的人是刘平的男朋友。这件事啊，是易先生主动先跟媒体联系的。他说他跟妻子刘平一块生活了将近20年了，不久之前妻子突然扔给他一本离婚证。让他最吃惊的是，这个离婚证上写的居然就是他跟刘平的名字，可他对这一切都毫不知情。就在记者费尽周折帮助易先生找到了他离家出走的妻子的时候，双方一见面就打作了一团。我在干啥子？是专业的官司，不得是你，不是他搞的。你可以说我，你可以说我对你。画面中打得不可开交的两方，正是易先生和妻子刘平。两方矛盾的焦点就是一本离婚证，而事情正要从这本离婚证说起。91年嘛，92年来贵州打工，住在他们寨子上，这边是慢慢就熟，慢慢认识的。易尊宇今年45岁，成都市郫县团结镇长河村人。易尊宇说自己是在1991年在贵州黔南打工时认识妻子刘平的。刘平比易尊宇整整小了9岁，易尊宇当时对这个乖巧懂事的姑娘十分喜欢。我到谈恋爱的时候呢，还是可以，人呢，交往人情方面呢还是有，嘴巴也会说，这个人呢是嘴巴也会说，这个人，对人处事嘛还是可以。对哈，都看到他很亲和的，跟我都说哇，找了那么好的一个老婆。就这样，当年只有15岁的刘平跟着比自己大9岁的易尊宇离开了老家贵州，开始了四处打工的生活。3年后，两人在贵州登记结婚。不久后，刘平生下了大女儿易梅。几经周折，夫妻俩回到四川，听说养牛赚钱，于是两个人开始养牛。阿春嘛，我在市场上我买的叶子嘛，我装窝成叶子嘛，他得在家里挤牛奶。那时嘛，我出货的话，基本上都是一样的做，都是都没说啥子。一转眼20个年头过去了，夫妻俩养牛、打工、开木材厂，虽没挣到什么大钱，但却渐渐的在四川扎了根，并在2002年又生了小儿子易涛。一家四口的日子过得有滋有味。谁知就在这时，妻子刘平却突然变了。他基本上天天下午打麻将，有时间嘛。但是我就没多少时间嘛。他下午基本上有时间，他打完麻将回来一般六点钟回来，他我基本上把屋里活都干完了。易尊宇说，自从妻子迷恋上打麻将以后，就很少过问家里的事情，每天睡醒了就去打牌，而且赌资也日渐上涨。易尊宇经常一次性几百甚至上千元的给刘平，而刘平不仅将这些钱全用在了赌博上，还经常在输光之后背着丈夫向亲友借钱。就是来年轻他妈的一天下午输一两千多。
原本以为妻子只是一时糊涂才会迷恋上赌博，谁知道一次偶然让易俊宇发现，原来妻子刘平的问题还远不止这些。罗岩和那张人车在一起嘛，就是拉拉这些啊，这些做这些事情嘛。看到自己的妻子在黄昏时分神情暧昧的和其他男人一起回家，这让易尊于心里说不出的难受。为什么自己的妻子会单独和这个男人在一起呢？他们一同又去了哪里，干了些什么呢？易尊于开始疯狂的质问妻子。我问罗爷的时候，是问他和张正车有啥子关系没得？如果有啥子关系，他是在车解释。看着妻子信誓旦旦的在自己面前发誓，易尊于才稍微有些宽心。事后，易尊于希望一切都只是自己多心，也希望生活还能够和从前一样。时间很快到了2013年春节，正月间，妻子刘平提出要带女儿回一趟贵州老家，易尊于便亲自将妻子女儿送上了回贵州的车。去贵州办身份证嘛，给娃娃办身份证，一去一办身份证就不回。一夜之间，妻子带走女儿，仿佛人间蒸发，不见了踪影。一家四口顿时像是塌了半个家。心急如焚的易尊于决定去一趟刘平的家乡贵州，希望能从刘平的亲朋那里打听到消息。爷爷跟我说，他有他姑娘，他们还带起个男的在这里。好，我听到我担心了嘛。刘平爷爷的话仿佛晴天霹雳一般，给了易尊于重重一击。根据刘平爷爷的描述，刘平此行带回的男子正是前不久与刘平一同回家的超市老板张某。一阵不祥的预感涌上了易尊于的心头。除了一个家人，失去两个人都嘛。然而直到一个月后的一天，大女儿突然回到了家中。他爸爸我错了，我现在这个累卖，我现在女儿卖十六岁的出院，我现在这个累一个多也没接到人家哈，他就给我哭了啊。我现在一哭干一个多也没接到别的哈。原来女儿因为良心不安，偷偷跑回家中，并告知了父亲关于母亲的所作所为。按耐不住心中怒火的易尊于按照女儿提供的地址找到了妻子刘平。然而意想不到的事情发生了。他婚离婚了，他的婚离婚了，他你怪不着我，我想走就走。当着易尊于的面，刘平理直气壮地告诉所有人，自己早在2008年就跟易尊于离了婚，今年才跟张某结婚的，这又是怎么回事呢？约了嘛，就是2008年嘛，你要跟他拿钱回来，哎，我们注意那些问题，根本没考虑那些问题，没注意，那我就丢了呀。事情到了这一步，易尊于才想起，2008年刘平确实跟自己说过离婚这回事儿，自己也无意中曾经看到过家中有一本离婚证。当时是看到离婚证上的照片，并非自己与刘平。再想到之后刘平也一直和自己生活在一起，法律一时淡薄的易尊于也就没往心里去。哪预料到就此埋下的隐患此刻却出现了。那么刘平是如何在丈夫毫不知情的情况下与其离婚的呢？18年的婚姻到底是真是假？众矢之的上演翻天逆转，谁在说谎？众说纷纭，真假婚姻的背后究竟孰是孰非？患难夫妻何以反目成仇？真假婚姻的背后究竟隐藏着怎样不可告人的秘密？敬请收看道德观察，真假婚姻。这个刘平到底什么来历啊？她的能量也太大了，居然就能在丈夫不知情的情况下把这婚给离成了，而且正章俱全拿出来给大家看，大有昭告天下的意思。这个阵势彻底把易先生给搞懵了。大人之间的是是非非无形中已经给两个孩子带来了很大的影响。大女儿已近成年，可是尚且年幼的小儿子却因为父母之间发生的纠葛而开始变得内向。你喜欢待到自己屋头吗？还是喜欢待到别人屋头？自己屋头。喜欢待到自己屋头。
小儿子易涛今年刚满十岁，十分乖巧可爱，曾经性格开朗，学习成绩优秀。可是自从家中出事以来，易涛开始变得内向，除了上学就把自己关在家里，不愿出门。你好久没有见到妈妈了？有两三个月了。妈妈做错事情了。一见到人家哎，大人啊，要问哎，你别在大人啊，他要问你娃娃，哎，他你妈也跟那某某某某去了，是不是嘛？相处了近20年的妻子，为何会做出抛夫弃子的事情？刘平又是如何在丈夫毫不知情的情况下与其离婚的呢？离婚证上面约了一个照片，他是和王文杰照的，他和王文杰他们一个在。据易尊余回忆，2008年刘平曾借口回过贵州老家，可能也就是那个时候，刘平偷走了自己的身份证和户口本，找到一个叫王文健的同乡冒充自己，与妻子刘平离了婚。如今易尊余手上的这本离婚证上的照片已被撕下，我们无从看到去登记离婚拍照的两人的模样，于是我们决定跟随易尊余去找一趟刘平。在位于龙桥村的一处超市里，我们找到了刘平。现在的她已经成了这家超市的老板娘。当时那个离婚是啥时候的事情啊？你离婚吗？他先结的，是你结的？你要哪结的？我和你结的，我和哪个结的？没想到对于偷拿户口本和身份证，私下找人冒充丈夫假离婚的事情，刘平是矢口否认，并声称自己如今已经和超市老板张某合法登记结婚了。你说有啥子问题，你可以是法律程序过去来，我可以去找了我当官的来解决。既然刘平和现任丈夫声称是合法夫妻，那么刘平那里就应该有和易尊余办理的离婚证，以及和张某登记结婚的结婚证。可是当我们提出想证实一下的时候，刘平却不答应了。你一样的，我调查清楚了，那你何必还要查？我就说那个查不到。就在双方僵持不下的时候，刘平的母亲出现了。你让我再当个犯人，是不是？拉倒。我你嘛，我忍我也忍不了，忍不了。你啥子情况？我是我。你要杀他，连我都要杀，你杀吗？我在这随你杀。杀你哪个杀你？随你，我命令我在随你杀。刘平和其母亲向我们控诉，其实刘平嫁给易尊余10多年来一直感情不和，于是在2008年两人就已经协议离婚了，只是考虑到孩子还太小，所以一直没有公布于众。在我们的再三要求下，刘平答应给我们看看与易尊余的离婚证。这个就是他的嘛？哦，不是，那是鬼呀，他嘛是鬼。对。他自己把相片撕下来了，照着还怪我撕的。在这份离婚证上，清清楚楚地写着易尊余和刘平两人的名字，离婚证上的照片也确实是两人的合照。难道之前易尊余都是在说谎吗？照片是他，照片是他，嗯，也就是说他这个照片确实是那个，哎，不要他给我抢了，那还抢了吧？不抢，不能抢，抢不要抢，抢，他才抢，不，也抢了呀？不是，我跟你说嘛，这如果刚硬在，你要是真的，如果刚硬，我不是刚硬不在，没得刚硬的，刚硬。是你要整，是你要整，你回家整着你的，乖了哇？这个比较微操。好，微操的你就是微操。是吗？微操的。你自己操。微操的好，你管操哈。两方就真假离婚证的问题僵持不下，我们也一时间无法鉴别究竟谁说的是真的，而谁又在说谎。于是记者让易尊余电话联系冒充他去和刘平离婚的王文健。我阿哥虽然是叫35年级，就是喊我代办的，喊我花照相办的。老外公小女也带了，喊小女去，小女讲我老的很，拿不起，那年纪差不多，我差不多就花到花了，就这样。电话中，王文健承认了冒充易尊余和刘平办理离婚的事情，并对此事件记忆犹新。口说无凭，易尊余还是决定亲自前往贵州，找出当年二人登记离婚的文件，将真相大白于天下。从贵州民政局拿回来的呀。
经过记者的反复鉴别，这份从贵州民政部门取出的离婚登记审查处理表上的照片确实不是一尊鱼与刘平的合照，一尊鱼也否认上面的签字是自己的笔迹。他这种弄虚作假骗取离婚登记的那个行为，我们可以肯定的说在法律上是违法的，离婚登记行为也是无效的。如果他在取得那个离婚登记过后又与他人那个再婚的话，他的这种行为已经涉嫌触犯我国刑法258条的规定，构成那个重婚罪，他可以通过诉讼程序向人民法院要求确认这个离婚登记行为无效，或者是撤销那个离婚登记。一个本应该幸福和谐的四口之家就这样破碎了。目前易先生已经再次前往贵州，准备向当地的民政部门申请撤销他跟刘平的离婚证明，这也就意味着刘平跟那个张某的婚姻关系也将被认定是非法的。不管刘平是曾经遭受过家庭暴力要摆脱婚姻，还是他就是要寻找新的爱情生活了，这一切的改变都应该以合法为前提。易先生和刘平在这场婚姻当中都觉得自己伤痕累累，但是不知道他们有没有问过自己孩子的感受。父母婚姻失败不是最有伤害性的，他们不知道正常的解决方式，老想歪门邪道，这对孩子来说才更可怕。我是卢一鸣，明天见。足不出户的聋哑孩子如何才能走出封闭的房间？腿脚残疾的校长为何不顾父母反对带着孩子四处学艺？将舞蹈视为生命的孩子又为何在绝望中选择了退学？站在舞台接受挑战的校长最终能否将孩子带回他心爱的舞台？敬请收看本期道德观察，寂静舞者。